完毕啊。今天这个问题是需要你有点思考，对不对？这个我们把这两个坦然连在一起来看啊。那事实上，无论是坦然来到施恩座前，或是坦然进到至圣所，它是一件事。但是一个是摆在第4章，一个是摆在第10章。那这个保罗的写作，一向它都是非常有逻辑性，清楚吗？这个所以你就要知道，这里依次摆在第4章，依次摆在第10章，一定是有它层次上、深度上的讲究。那我在这里只要简单提一下就好，就是说，在这个第4章这边说到，我们可以坦然无惧的来到哪里啊？在旧约啊，没有人能够懂什么叫施恩的宝座，因为在旧约宝座是审判的宝座，清楚吗？这个从这个法理的一面来讲，在旧约的时代，这个神对人那个宝座，这就是审判，对不对？那个实际啊，是到了新约才成就的，对不对？新约主耶稣完成了这个救赎之后，这个宝座就成为一个施恩的宝座。好，那在第4章这边说到，我们坦然无惧来到施恩的宝座前，对不对？为要得连续蒙恩惠，做应时的帮助。那这里说，你来到这个地方的目的是什么呢？是为着你的需要，你的需要。所以他说为着什么？我需要什么？我需要得连续。我需要什么？我需要得恩惠。我需要什么？我需要得应时的帮助，对不对？在我的人生中，在我的生活中，我需要许多的时候，我需要应时的帮助。这个应时的帮助都是突然来，对不对？那突发而突然来的时候，你若是不懂得坦然来进入来到施恩宝座前，你就这个来不及应付你的需要，清不清楚啊？所以这个他就鼓励你说不要怕，只管坦然的来。这个施恩的宝座，现在这个宝座它已经从审判转为施恩了，这个宝座从来没有移动过，从来没有改变过。任何的时候你需要应时的帮助，来就对了。那距离上，以空间说很远，以实际来说很近。以空间来说太远了，在诸天之上，对不对？但是以实际来说太近了，就在你的灵里。你看好不好？跟弟兄姊妹来到施恩宝座，来到神的面前，只是为着应付我们应时的需要吗？那这就不是希伯来书的目的，清不清楚？这个所以还需要第10章。第10章我们得以坦然进入至圣所这个是借着他给我们开了一条又新又活的路这里就不提连续，不提恩惠，不提应时的帮助，他提什么呢？当我们这样来进入至圣所，这个经过幔子进到至圣所，他就告诉你，这里你会遇见一位尊大的祭司。这位尊大的祭司，他的尊大不是为着应付你应时的帮助，懂吗？他的尊大乃是为着治理神的家。现在你能领会了吗？同样一个地方，同样一件事情，但弟兄姊妹，我们很容易满足了我们的需要，满足了我们目的，我们就跟主 say goodbye，对不对？我们生病了，我们遭难了，我们有急需了，我们遇到麻烦了，怎么办呢？我们就来到施恩的宝座前，又得连续，又得恩惠，然后应时的帮助得解决。那我们只懂一件事，第一件事，主日到聚会中做见证；第二件事，就再继续去流浪，再继续瞎闯。然后再继续在下次遇到急难赶快主救我然后又得应时帮助，我们又等一件事，又来聚会，主你真的怜悯我，又做见证。你看这是很可怜的基督徒，阿门不？阿门。你们是在抗议吗？很可怜嘛，对不对呢？这个他就跟你讲说，在这里不只有一个施恩的宝座，对不对？你到了这边，你会遇见一个尊大的大祭司。这个尊大的大祭司，他的尊大不是只为着这么可怜的你的需要而存在，那就不尊大，清不清楚？那样一位大祭司为着你应时的需要，他不是尊大，他乃是为什么能够同情我们软弱的大祭司。对不对？为着应付你需要的大祭司，不用尊大他是同情你软弱的大祭司。他凡事受过试探，他也能同情你的软弱，所以呢，他就能够应付你应时的需要。但是现在你不要忘了，他不只是同情你软弱的大祭司，他更是尊大的大祭司，对不对？这位尊大大祭司的存在，乃是为着一个更尊大的目标、更尊大的目的
他要把你带进去。什么呢？就是当你的应时的需要得到帮助之后，弟兄姊妹，你需要顾一顾神的需要，对不对？神还有一个更大的需要，就是他的家，他要得主我们成为他的家，对不对呢？他要来治理他的家，为着这个，我们就要认识了，这个施恩的宝座不只是来给我们溜达一下，对不对？至圣所更是为着我们在这里给我们一条又新又活路，更是为着叫我们进来之后，我们留在这个至圣所。当我们这样留在至圣所的时候，我们就给这个尊大的大祭司一个充分的机会，来在我们的里面治理我们，叫我们成为什么？成为神的家人，清不清楚？所以第4章讲到这个施恩的宝座前，他有根据第3章的背景。第3章是什么背景呢？第3章的背景就是说到以色列人，他们非常的可怜，他们一直在旷野流浪打转，迟迟不能进美地的安息。所以到了第4章，保罗就说，你需要那个刺入剖开的话，神的话刺入剖开，刺入剖开什么呢？就是叫你的灵与魂啪啪啪，这个刺入剖开。为什么基督徒没有安息呢？因为常常灵魂不分。这到底是出于主的呢，还是出于我的呢？这到底是出于神的带领呢，还是出于撒旦的欺骗？因为我们常常就左摇右摆，在这个旷野里面流荡，对不对？最后就是倒闭旷野。难处是什么？你的灵魂不分，所以需要什么？需要主的话，活而有功效的话，它能够刺入，而且啪啪破开，这是两刃的利剑。单刃的利剑只能刺入，无法破开。刺入就死掉了，还是死的不明不白，对不对？是刺入两刃，啪啪，鲨鱼是不是这样？那个撒西米的刀，啪啪啪啪，哇，那个生鱼片都出来，蘸一蘸啥那个什么玩意儿？那啥？芥末酱。芥末酱，一行对不对？因为你上手少，是不是？你用错刀了，对吧？那你说这个两刃利剑怎么用呢？你需要用活的信心与主的话调和，对不对？这一调和，所有主的话都活了，都真实了，它是在你这里面刺入破开叫你脱离旷野的漂流，能进入美地的安息这是第4章前面第3章的背景。那第10章它有一个背景是第9章，对不对？第9章它不谈旷野了，什么旷野？太下品了，对不对？它甚至也不强调美地了，它强调圣所。对不对？我们有一个圣所，对不对？还有这是里面有这个陈设饼，有金灯台，我们还有至圣所，对不对？里面有这个约柜有什么那不讲，你自己去看第9章那个背景，对不对？所以第10章目的当然是更高。对不对？就是这里不是在解决你的灵与魂分开了，不是在解决你安不安息的问题了，对不对？这里乃是解决了，你要来进到圣所的里面，进到至圣所的里面，幔子已经裂开了，安不安了？幔子已经裂开，你还不进来吗？你现在就需要进来，然后进到至圣所的里面，来享受最深最高的供备，为着让神来治理你，成为他的家，好不好哈利路亚！所以这里有2个坦然，对不对？弟兄姊妹，我们需要坦然，忘掉一切那些消极的难处，因为基督在十字架上已经一次永远的完全解决了。现在我们只管坦然的来进到这个最深处。下一首。